新手电工最容易被客户忽悠的一句话。电工师傅，我家电路有点小问题，需要您帮忙修一下。维修电路是吧？具体是什么故障？你电话里面跟我描述一下吧。没什么大问题，就是家里面卫生间的电闸推不上去，我估计是电闸坏了，你能过来帮我换一下吗？你看换个电闸需要多少钱？如果只是换个电闸的话，80块钱就可以了。电工师傅，你这收费也太贵了吧？电闸也就20几块钱而已，你居然收我80块钱？那你给60总该可以了吧？总得让我赚点手工费吧？60啊，那行吧，那你一定得帮我修好啊！你就放心吧，肯定帮你修好。当你到现场后，发现不是换空开的事，而是卫生间漏电。你查了半天，最后才把电路修好。先生，你这哪是就换一个空开而已，你这是卫生间漏电了，我都查了半天才给你修好。像你家这种问题，你得给我200块钱维修费才行。200块？你抢劫啊！我们之前电话说好的是60块钱。60块是说帮你换空开，但刚刚我修的是漏电问题，这和你之前说的完全不一样。那我不管，我们电话里面说好的是60块钱，我只给60，多1分都没有。电工师傅，我家里面电路有点小问题，麻烦你过来帮我修一下。过来修没问题，但是维修费最少得500块钱。我都说是小问题了，你还要500块？你是电工还是劫匪啊？呦！既然都是小问题了，你还叫我去干嘛？小问题你自己解决不就行了？那我自己不是没工具吗？没工具我怎么修？那你来我这拿工具，我免费借给你用，不要钱。你这电工怎么这样啊？你还赚不赚钱了？不好意思，你这单我不想接了。像这种客户我见多了，还说是小问题而已，不就是想白嫖吗？小问题有能耐自己修啊，还来找我干嘛？